马路上，一只小流浪猫正在惊慌躲藏，它害怕人类靠近，摆出防御的姿势，凶狠地对待想要帮助它的人。这是一只几周大小的猫，没有猫妈妈在身边，它就要独自在野外生活。它还这么小，几乎不可能在野外寻找到食物，但它却拒绝人类的帮助。它更害怕人类，或者说害怕一切外来的生物。它大大的眼睛看着我，摆出凶狠的样子，试图吓退人类。然后它四周观望，寻找逃跑的路线。但是它又能跑到哪里去呢？这一带都没有它可以觅食的地方，就算跑出去，它也迟早会饿死在这里。我们慢慢靠近它，给它更多一点时间来接受人类。我需要先和它建立基本的信任感。小猫身上湿漉漉的，不知道刚出哪个角落里钻出来。它一直想逃离，但跑不远。我一直跟在它身后，直到它能信任我，跟着我离开。它现在一定非常饥饿，需要得到帮助。最终，我将它逼到了一处角落里，它无处可躲，试图向墙上爬走，但以它弱小的身躯，还不能爬上这面墙。它只得停下来，窝在角落里，继续对抗我。我捉住机会，终于可以抚摸到它的头。它似乎感觉不到我的敌意，开始接受我，不再抵抗。我看到了机会，捉住它的脖子，将它提了起来。这样一来，它就无法反抗了，只得乖乖选择接受我。我慢慢将它脏乱的毛发擦干净，有了接触，它开始信任我，不再反抗。乖乖地跟着我回家吧。小猫身上非常脏，它需要先洗一个澡，将它身上的泥巴洗掉，同时将身上的寄生虫也可以一起洗掉。这只小猫还是比较野性的，它并不配合，给它放水的时候，一直挣扎着离开。好像大部分的猫都会比较怕水，但小猫现在对我比较信任，即使害怕，也没有像之前一样凶我。慢慢的，它接受了现实，开始安静地待在这里，等待我给它清洗。它身上真的非常脏，清水一下就变得浑浊。小猫大大的眼睛看起来非常可爱。如果不是遇到人类，它现在还不知道在哪里忍冻挨饿。接连洗了好几遍，终于将这小家伙洗干净了。用吹风机给它吹干，它已经变得非常温顺，没有一点反抗的意思了。小猫开始拥有了新家，同时享受它第一次猫粮。小猫闻到食物味道，慢慢走出它温暖的猫窝，开始享受美食。这美味的食物大概是它吃过最好的东西了。距离它上一次吃饱已经过去很久了，也不知道它之前在野外是如何生存下来的。小猫吃的并不多，吃饱后开始轻声叫唤，然后四处张望。它似乎在寻找什么，它一定是在想妈妈了。它看起来是那样的孤独。
他四处寻觅，开始探索这个新世界。最后钻进了夹缝了，他还是比较适合孤独。无助彷徨的神色让人心酸。如果猫妈妈在他身边，该有多好啊！他慢慢适应了这里的生活。为了排解他的孤独，我会经常陪他玩耍，给他准备一些小玩具，希望他能开心起来，快乐的成长吧。